但是我们这个过程是也有困难、有波折、有很多争议的，还有就是安全问题。当时刚刚出来的时候，我就跟马云先生讲，我说马云，我那几万块的私房钱全摆到余额宝去了。他说陈部长，你放心，我丈母娘的钱也在里面的。那在中国丈母娘为大，我一听我就算了，我就不放放心在了。里面了。对，所以现在并不是没有风险。也还是发生过一些风险，我们还在研究，技术还要不断提高，但是总的大势是不会变。梨视频客户端全新上线，